当一个人凡事只为良心而干，不为别的，他就已经是在治良知了，同时就等于开启了强大的正能量。这样的正能量流淌奔涌到世界的每个地方，哪个地方就必然会被改变。富兰克林就是这么改变的世界。而在这样的时候，他根本不必去追求成功和荣誉，所有令世人羡慕的东西都会不请自来。修行的入手处，格物。陈九川乙卯归子金师，再见先生于洪都，先生兵务控种，趁机讲授，首问近年用功何如。九川曰：近年体验得明明德，功夫只是诚意，自明明德于天下，步步推入根渊，到诚意上再去不得，如何以前又有格致功夫，后又体验，觉得意之成伪必先知觉乃可。以言子有不善未尝知之，知之未尝复省为证，豁然若无疑。却又多了格物功夫，又思来无心之灵何有不知义之善物，只是物欲毕了，须革去物欲，使之使能如言子未尝不知耳。又自以功夫颠倒，与诚意不成片段，后问西言。西言曰：先生为格物致知是诚意功夫，极好。九川曰：如何是诚意功夫？西言令再思体看，九川终不语，请问。摘自《传习录》下门人陈九川录。陈九川，王阳明的学生，字维俊，江西临川人，官至太常博士、礼部郎中。正德十四年（1519年）七月，王阳明正在南昌与宁王朱宸濠 PK， 陈九川从京城来见他。王阳明虽然戎马空肿，还是在百忙之中抽空为小陈讲学。他问小陈最近用功有何心得，小陈说近来体悟到大学所说的明明德功夫其实就是诚意，但是我从明明德于天下一步步推究本源，推到诚意就无法再往前推了，为什么诚意之前又有格物的功夫呢？后来经过体验，我觉得义的成与不成必须先致知才行。从言回，有不善可能不知道，但一知道就不会再犯中，可以得到验证。于是我豁然开朗，似乎没有疑问了。可就是前面多出个格物的功夫，还是让我很困惑。后来又想，以我心之灵明，岂能不知义之善物？只是物欲蒙蔽而已，只要革去物欲，便能像颜回那样有了不善，马上就能知道。可如此一来，功夫的顺序好像就与大学所说的颠倒了，而且与诚意不能打成一片。然后我问西言同学，西言说先生说过格物致知就是诚意的功夫，非常正确。我问他，若说格物致知就是诚意的功夫，那诚意本身的功夫又是如何呢？西言同学让我再去思考体会，可我终究不能领悟，还请先生指教。小陈同学一口气说了一大堆，看上去有点乱。要弄清楚他的问题，我们必须先来了解一下《大学》这本书。大学与中庸一样，原本都是礼记中的单篇文章。按照学术界的看法，大学的基本思想出自孔子，
后经其弟子参僧发挥，阐释而成文。在宋朝以前，大学中庸虽然也经常被抽出来专篇刊行，但还没有以论语、孟子合称为四书。南宋淳熙年间，朱熹把大学中庸从礼记中抽出来，与论语、孟子合编，加以注释，称为四书集注，从此四书之名随地，并成为儒家传道授业的基本教材。明朝初年，官方又将四书与《诗经》《尚书》《礼记》《周易》《春秋》并称为四书五经，作为开科取士的考试大纲和出题的范围，此后变成了天下士子的必读书。有人说过，毁掉一首好歌的方法是把它当闹铃，毁掉一本好书的方法就是把它划进考试的范围。以此来看，四书五经的命运似乎颇为恰当。在明朝以前，中国的读书人对四书五经是怀有真感情的，因为这些经典里面讲的都是做人处世之道，与每个人的生活息息相关，是安身立命的根本，是安顿心灵的不二法门。可是自从四书五经被划进考试的范围，昔日的心灵生活指南就变成了换取功名利禄的手段，四书五经就成了入世为官的敲门砖，而原本自觉自愿的精神追求也变成了强制性的填鸭式的教育。到了清末明初，随着科举制度的终结和新文化运动的勃然兴起，四书五经也作为封建礼教的同义词而被扫进了历史的垃圾堆，并渐渐地淡出了中国人的视野。然而，四书五经是不能与八股考试划等号的。站在今天来看，四书五经中固然有许多不合时宜的思想糟粕，但同时也蕴含着很多恒古不变的精神价值。尤其是四书，更是包含了极大的人生智慧，绝不会因为时代的变迁而丧失其关照心灵的价值。从这个意义上说，身为中国人而不知四书为何物，不仅可以说是一种遗憾，甚至可以说是一种不幸。而《大学》一书就是四书的入门读物，不读《大学》就无法让孔孟的思想和精神真正落实到自己的生命中。朱熹传承二程的思想最为传承，最为尊崇的《大学》，程熙认为《大学》是初学入德门，入德之门。读此书，可见古人为学次第。朱熹也说：“大学者，大人之学也。”在朱熹看来，《大学》就是为学纲目。如果把儒家的修学看成是盖房子，那么大学就是这座房子的尖架。先通大学，立定纲领，其他的经结杂说在理许。通过通得了大学，去看他经，方见得此是格物致知时，此是诚心正义时，此是修身时，此是齐家治国平天下事。同样，王阳明接引学人也首重大学中庸，必借学庸首章以指示圣学之全功，使之从入之路。王阳明晚年还专门写了一篇大学问，以阐明大学精神及其与心学的关系。大学之所以被历代大儒如此的推崇，就在于它为所有儒家学人指示了明确的人生方向和修学次第，亦即后代儒者总结的三纲领八条目。《大学》开宗明义的第一段话
就说大学之道，在明明德，在亲民，在止欲止善。古之欲明明，古之欲明明德于天下者，先治其国；欲治其国者，先齐治其家；欲齐其家者，先修其身；欲修其身者，先正其心；欲正其心者，先诚其意；欲诚其意者，先治其知。致知在格物。所谓三纲领，就是明明德、亲民、止与至善。所谓八条目，就是格物、致知、诚意、正心、修身、齐家、治国、平天下。下面我们先来看看三纲领的意思。明明德就是彰显人人本有的光明德性。用阳明的话说，明德就是心之本体，心之本体就是人，就是良知。而人与良知的具体表现就是以天地万物为一体，所以明明德其实就是致良知。亲民，按朱熹的解释，亲当为心，即心民，就是使人人都能去除污染，日日自新。而阳明的理解与朱熹不同，他认为不需要把亲解释为心，应该按照原文的来解释。亲民就是亲吾之父，以及人之父，以及天下人之父；亲吾之兄，以及人之兄，以及天下人之兄。其实就是孟子所讲的老吾老，以及人之老；幼吾幼，以及人之幼的意思。亦即世人有己，把天下人都当成自己的骨肉，至亲的意思。至与至善，就是使自己和所有的人共同达到至善的境界。所谓至善，就是阳明经常讲的以天地万物为一体。而要达到三纲领所揭示的上述境界，就要通过八条目所提供的具体方法和步骤。不难看出，从格物到平天下，有一个很明显的由浅及深，由己及人，由近及远，由小及大的脉络和轨迹。所以八条目才会成为历代儒学家的修学次第。既然是次第，那当然得一步一步来。也就是说，你不可能在毫无修身功夫的情况下一上来就想齐家治国平天下。在八条目中，格物、致知、诚意、正心就是修身的内容，而齐家治国平天下则是修身的目的。对儒学家人来讲，修身是一切的根本。正所谓自天子以至于哲庶人，亦是皆以修身为本。而修身的入手处就是格物，没有格物的功夫，后面一切都免谈。仅仅这一点来说呢，王阳明与朱熹是没有意义的。然而尽管他们都认为修行的入手处是格物，可对格物一词究竟该怎么理解，二人却产生了根本的分歧。程朱理学认为理在万事万物中，所以格物的意思就是要把万事万物中的理一一的研究透彻，即所谓的格物穷理。而王阳明年轻时听信朱程之言，花了七天七夜去割竹子，结果半毛钱的理都没有割出来，反而把自己割倒了。后来经由龙场悟道，王阳明才大悟心即理之旨，使之圣人之道，无性自足，向之求理于事物者物也。既然理不在物而在心，那么格物当然就不能到外面去格了，而是要在自己的心上下功夫了。所以阳明对格物的解释就是：格者正也，正其不正，以归于正之谓也；物者事也，凡意之所发，必有其事，意所在之事谓之物。简单来说呢，王阳明的格物其实就是格心中之物，也就是把我们心中种种错误的及不良的欲望、情绪、观念、意思、思想等全部都改正过来。
故格物者，格其心之物也，格其意之物也，格其知之物也。由于王阳明与朱熹对格物的理解截然不同，所以接下来的修行方法和步骤也随之就大相径庭了。格物到底是在格什么呢？在朱熹那里，格物就是要去研究和认识外在的万事万物，致知就是透彻的掌握客观事物的理则，也就是穷理。而根据这个客观理则，这里是天理，你才能做到诚意的功夫，以及起心动念都要符合天理，绝不自欺。这样久久做去，才能慢慢的去除不良的欲望、情绪、观念、意识、思想等等，从而达到正心的目的。做到这一切才叫修身。所以对朱熹来讲，功夫必须是一步一步做的，绝对不能他等，不能跳级。而在王阳明这里，功夫既可以一步一步做，也可以打成一片一起做。因为格物就是格心中之物，所以一说到格物，其实就已经包含了致知，包含了诚意，包含了正心。同理，说致知，说诚意，说正心，也莫不同时包含了格、致、诚、正。盖其功夫条理虽有先后次序之可言，而其体之唯一，实无先后次序之可分。能够悟到这一点，才不会纠结于修行功夫的次序问题。小陈同学之所以纠结，就是因为他没有办法把这些东西打成一片。不过有必要指出的是，不管是朱熹循序渐进的方法，还是王阳明打成一片的方法，本身都没有对错，只是一个对机不对机的问题。也就是说，要看学生的根气如何。如果是钝根人，你硬要叫他打成一片，很可能会弄得他手忙脚乱，无所适从，最后什么也学不会。而如果是立根人，你强迫他一步一步来，则很可能会耽误他，埋没他，甚至害他到老死都不能入道。就像北渐南顿的禅宗一样，神秀主张时时勤佛事，勿使惹尘埃的见悟法门，慧能则提倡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的顿悟法门。二者其实也没有什么高下对错之分，关键还是要看学人的根气。正所谓药无贵贱，愈病则良，法无高下，当机则妙。修任何修行法门都无所谓高下，只要对机就是高妙的法门。任何药物也没有绝对的好坏，只要能治病就是好药。对一个健康的人来说，你给他下砒霜都等于害死他，可对于某一类的病人，砒霜却可以用来当药饮。同样一碗水，让牛喝下去就变成了牛奶，让蛇喝下去就变成了毒药。由此可见，离开个人的具体情况去谈论修行方法的好坏，其实是没有意义的。由于小陈同学一直纠结于修行功夫的次序问题，所以当西岩同学告诉他先生说格物致知就是诚意的功夫时，他一下就晕了。若说格物致知就是诚意的功夫，那诚意本身的功夫又该怎么做呢？西岩同学不敢再跟小陈讲，怕他更晕，所以就叫他自己去想。小陈同学明显不是立根人，越想脑袋越大，最后只好专程从京城跑到正在打仗的南昌，向阳明先生请教这个问题。下面我们来看看王阳明先生的回答吧。